道友好，我是张含韵，我喜欢夏天。夏天就像小时候可以和左邻右舍的小伙伴们一起吃西瓜、吃冰棍、玩游戏。时间慢慢的吧，无忧无虑，很舒服。那我看到道友故事里其实也有一句话和我想到一块儿去了，就是那年夏天，我们不追求装备多么多么的好，只要是自己能有的，那就是最好的。那年夏天，我们不会羡慕任何人。那问道手游的第一个夏日服，也希望能够通过我的歌声，让曾经那个时代的问道少年再一次相聚，再一次相遇。悠悠刷到快乐升级，给自己在问道里一个无忧无虑的假期。嘿，道友，快来问道手游夏日服见面吧。平静的夏天，天空中繁星点点，心里都有些思念，思念着你的脸。我可以假装看不见，也可以偷偷的想念。